你现在是不是在跟王少伟交往？你都有一天没有抓到你跟他在一起哦。目前，因为你知道我是神预言，目前还没有。哦，保留语气。他在追求过程中，就是会释放说想跟你成家啊，想要跟你生小孩这种讯息，就是会觉得说，哎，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好像不尊重女生，女生不是就是拿来成家或是生小孩的机器？那你觉得女人不应该被当成生孩子的机器？当然不行。那我觉得我们俩没话聊了，太负面了。因为老娘就生了三个，你要我怎么办？所以我在你心中就是一个生孩子的机器吗？不会不会，因为老公很爱你啊，所以对。许兰芳，对，在跟你聊天之前，我想要 make sure 一件事，你现在是不是在跟王少伟交往啊？所以是他在追你吗？没有没有，暧昧没有没有，他不是你喜欢的类型。就朋友吃饭，单独，没有四个人，所以你不要有一天没有抓到你跟他在一起哦。目前，因为你知道我是神预言。OK， 所以目前还没有。哦，保留语气。OK， 就是男生可能爱他，你知道的。好，所以是什么样的故事？他就是说，他家里的那个老婆只是他娶回来生小孩，完成他一个，因为他觉得成功的男人就是要有老婆，那个老婆要有很好的背景，要有小孩，才能当一个成功的男人。那他其实他的心是想要在外面的世界，他有一个浪漫的心，但他那个乖乖的老婆并没有给他浪漫的满足。所以那个男生他已经成家立业了，然后他却爱着你，他爱着很多人。他爱着很多人，只是他跟很多人讲这样子的话，所以他有跟大家讲说，老婆只是为了要负责任而已。对，所以其实他的老婆并不是很认识他的那个人，他娶了一个不是他世界里面的女人，所以他老婆根本就不知道他这么渣、喔。对，然后你有被他说过这句话，就是他也想追你。对。他是有跟你讲说，你不要消失在我的世界中。对，因为他就说他有忧郁症。因为他在跟这个老婆交往之前，其实有，因为这个老婆是不是他世界的人嘛？他在他的世界里面其实有另外一个我们大家都知道的一个女朋友。然后他已经有女朋友了，然后他还要再喜欢你？没有没有，他那个时候是跟他老婆交往哦。然后他在跟他老婆结婚前一天，跟我们的这个世界的女朋友分手了。我们大家都知道的事情，哇，好复杂哦。对，而且我都一直觉得渣男应该起码要帅吧，可是现在又丑又渣的人怎么那么多啊？又矮。